哈喽，大家好，我是程一样。然后那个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呢是雄安新区的白洋淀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就是白洋淀的主店啊，主店。因为那个现在虽然没在售票口，售票口再向北去大概有个四五里地吧，还没过去呢，待会儿带大家去看一看。白洋淀景区已经关闭了啊，从10月底关闭了，但是现在呢上面还有一些人在进行啊游览呢、啊、那个或者说是作业啊捕鱼啊这种啊。大家看一下白洋淀，真正的白洋淀的实拍啊，实拍。水还不小，因为现在呢白洋淀的水不像前两年了，前两年估计这儿可能都快见底了，现在这两年不断的进行那个引黄祭奠是吧，包括从上游安公庄水库那个西大洋水库不断的进行调水啊，然后从那个漕河呀抱河呀然后进行水进行灌溉进来啊，然后现在水位有了很大的上升，特别特别原生态是吧。你看它现在机器有两种，一种是人滑的桨，另一种后边还跟这个小马达啊，应该是烧汽油的马达，看那个人过来了啊。店中间呢有一些村落，看见没有，就是这种村落啊，他们是我不知道具体叫什么村，然后在这儿世代的生活吧。哎呀，感觉一片欣欣向荣的感觉，因为今天天气也挺暖和，虽然现在是一个初冬的时节，但是呢现在还有一个很多的那个人正在上边作业啊，这个波光粼粼的感觉，有一种感慨啊，真挺好的。确认过眼神，我遇上对的人，我会渐转身，而且